花小钱免出国，离岛异国风住宿提案呐。我们刚刚呢去到了澎湖，接下来要去小琉球了。那我就先问一下满分，小琉球异国风为什么要挑它嘞？我要跟大家说一下，小琉球最吸引我的地方啊，首先就是它生态的多样性。你可以说小琉球它就是一个海上的生态教室。你来到小琉球一定会玩什么？潮间带，对吧？你可以呢透过导览近距离跟这些生态接触，甚至还可以去触碰它，超级好玩。第二个呢，就是他们的海洋资源非常的丰富，来这里可以干嘛？看海龟。所以很多人来小琉球会干嘛？浮潜或者是潜水，直接潜到深海里去看美丽的海底新世界，是不是超赞？再来第三个理由最重要，就是玩小琉球超便宜，交通也很方便，有很多便宜的民宿跟美食。我觉得它甚至比澎湖更有异国风的感觉，还有比澎湖更有异国风，而且3点个推荐呢给大家。刚提到最后一点呢，就是住宿的部分。那我们马上就来看到小琉球到底呢住哪里有异国风，就从满分推荐的看起，4.4颗星的评价，要住的是无边际的海景 Villa。我跟你说，这一间真的很厉害，我真的好喜欢哦。怎么说？如果你真的想要对异国风的感觉，我这一间很推荐。首先呢，光停好车走进去，你真的就是1秒来到巴厘岛。对，它的大门口前面就有一个茅草屋，还有很多就很精致的那个雕像。然后再来，我要讲一下它的房间。它其实房间有很多种的选择，它有双人房、4人房，然后6人房、8人房，家族旅行也可以，对，多人也可以。重点是它每一个房间的配置又有一点不一样，你可以选择庭院风情，或者是阁楼的，或者是无敌海景的，依你自己的喜好去做选择。那我这一次来这里住呢，我是选择蜜月套房，跟我老公来的。我跟你说，这一间超强大，它的房间一进去好舒服、好放松，15坪的大空间，15坪啊，对，而且它就是结合南洋风情的造景布景，很浪漫，就真的很适合小情侣、小夫妻。那基本它的那个生活备品应有尽有。再我要讲重点，就是无敌海景，它里面已经有一个很大的卫浴空间，但是你看看这一个。它是有一个独立的看海泡澡池，我跟你说，在这边就是放水泡澡、看海发呆，你都觉得好享受。而且我跟你说，那个泡澡池其实很大，我真的觉得超赞。再来还没完哦，它的民宿里面还有露天的游泳池，小朋友也很适合来这里，就准备了游泳圈，换上泳装就可以直接来这里游泳，好舒服。重点是它的位置很好，是可以看到夕阳的哦。我那个时候就选择傍晚，就是比较没有这么热，一边看着那个夕阳这样西下。我跟你说，超级放松的，而且我跟你说，拍照也超好，什么都好，价格好不好？一个晚上巴厘岛1啦。哦，到3000，这是我们的房型啦，对不对？对，我对了这个房型，对。哎呦，2900这价格真的很可以耶，对啊，而且我觉得。这个民宿呢，它最异国风的地方呢，你觉得躺着什么事都不要做，很放松。但如果我们在小琉球啊，已经开始启程要去玩了以后，还有办法玩得很有异国风吗？露露？其实我们去冲绳，他们有那个一个名称叫冲绳缆，可是小琉球有一个名称叫小琉球缆。那小琉球缆你要怎么去看呢？你就必须要环岛1圈，然后去看。那你可以逆时钟或顺时钟都可以。那一开始就推荐大家可以去小琉球比较新的叫台版小奈良，那就花一点门票钱，然后进去可以去喂鹿，然后呢再绕过来，你就会发现啊，有的人会走比较外环，有的人会走比较山线。那走山线的话，你就可以去一个地方叫小琉球的灯塔。那这个灯塔是我很推荐的地方，为什么？因为这边它那个灯塔是看不到什么景的，可是它旁边有一个叫白龙园，那白龙园是一个我很推荐可以去的地方，因为白龙园旁边走上去大概10秒钟，走上去之后是一个很开阔的一个展望的视野，你就可以看到下面有一个厚实群礁。小琉球最美的就是它那个厚实群礁，就是那个珊瑚岩的那种一个，然后湛蓝色的海水。那从这边啊看过去，下面是厚实群礁，然后对面就是台湾。如果人品好，尤其是夏天的时候，你会看到那个台湾海峡，然后可以看到整个那个北大武山，整个台湾的山就
在你的眼前，然后最南可以看到，对，很漂亮，最远可以看到那个垦丁的方向，离岛看回台湾，对，真的很漂亮，你会觉得哇，那是假的吗？其实那真的是台湾，对。然后呢，最后就一定要回到花瓶岩，那花瓶岩这边其实花瓶岩人潮也非常的多，可是在这边你可以肉眼就可以看到很多的海龟就在海上，对哦，是肉眼就可以看到，就怎么那么多嘿，所以环岛一圈其实很快，其实不用1个小时。如果你要看日出，你就在东边，然后如果你要看夕阳，你就在西边。那如果你要看高雄那边的景色，你就在北边。对，那是有分的，你要搞清楚，不然你会发现啊，怎么看不到。所以你想要看什么景色，你就要选不同的边。但如果呢，我想要玩水的话，我要选哪边？那我就要问一下医生，玩水选哪边？选下边。下边，对，就是要下去到海里面，往下，往下走的。小琉球的大家都知道最有名的明星呢，其实就是他们的海龟。对，那特别要强调一下，就是全世界有7种的海龟，然后小琉球就南瓜5种，这边就占5种。对，所以小琉球这个地理环境非常适合他们生长，再加上我们台湾人对于这个海龟是非常友善的，不可以摸，绝对不能摸，一摸的话可能就30万的罚单就来了。对，所以呢，其实他们在这个小琉球这个区域呢，光是绿蜥龟现在统计已经有160只以上了，所以其实他们这个保育的非常好。所以看到率应该是100%啦。对，除非是你真的是人品非常不好，看到率大概是99%。对，那这个有不同的这个看法，你可以选择深潜。深潜的话呢，你就可以跟它的就是在这个平行的对一起游泳，你甚至可以感受到它的这个路径，它平常栖息在哪一块礁盘上面，然后你就趴在这个礁盘上面跟它这样子对看，然后好酷哦。对，然后他们的这个绿蜥龟也都完全不怕人，他们甚至有时候会觉得就是有时候对你在看什么，好烦哦，然后就游走这样，就是非常有趣。那如果你是浮潜的话，你等于是从这个比较上面的这个视角对看他们这样，然后这个是要看海龟的这个玩法。那另外呢，晚上的时候呢，晚上也可以玩水。对，晚上呢就要到这个夜间的这个潮间带。对，那其实有很多这个海洋生物都是在晚上的时候才会出来。对，比方说海胆啊，对，然后或者是这个海星啊，他们其实白天的时候是躲在这个礁岩的洞里面的，晚上的时候他们才会出来。所以晚上的时候你去这个潮间带，反而可以看到各式各样的这个海中生物这样子。到了小琉球啊，就是整天玩水啊，白天玩到了晚上啊，真的，而且好有梗哦，好好玩哦。那我们刚刚在澎湖啊，有吃到很厉害的冰店，这边要来问一下 Windy 啊，在小琉球这边也有很厉害的冰店吗？第一间呢，推荐大家会觉得说芒果雪花冰这个不是很普通的一个冰品吗？但没有，你在小琉球，你如果在网络上打小琉球芒果雪花冰，一定会跳出这一间，因为它是小琉球3大在地人自己最喜欢的冰店之一。这个2800多的评价，4.6颗星，很厉害的，对不对？所以表示说，他用芒果雪花冰这个好像在品名上面没有特别创新的一个冰品，虏获了所有人的心。那为什么它可以虏获所有人的心？就是因为它的雪花冰基底，你可以选草莓雪花冰，你可以选芒果，你也可以选牛奶，然后铺上满满的爱文芒果，或者是有时候也会是海顿芒果，但真的铺得很满。幸福。再加上呢，就是老板娘她自己本身其实是在那个干货店有工作过，年轻的时候，所以她会撒上一些手工烘烤的，像是碎片啦、果干呐，对，或者是像那个腰果碎粉等等之类，对，所以你吃到这些冰品的时候，你就会觉得，口感跟别的地方真的不太一样，用料扎实就是这一间的特色。那再来第2间呢，它就是蛮适合你想要真的悠闲放空，就我玩了水我需要休息一下的那一种人，因为景太棒了，对，因为它也是异国风情、希腊风的海景咖啡厅，而且它是一个玻璃屋式的，所以你坐在里面就可以看到海景之外，还可以看到小琉球的市区景色，还加一点绿意，景色非常漂亮。那它的冰品也是有一点点，就小朋友会很喜欢，女生也会很喜欢，因为它是比较甜筒式的冰，加上像是美人鱼的造型啦，或是也有绿蜥龟的造型，然后以冰淇淋为主，你也可以点一些饮品。那第3间呢，韩系网美冰店来了，对，这一间它真的就是很多网美会喜欢，但是它是韩系，所以它走的是很简洁的路线，就它整个墙面都是比较泥灰砖的形式，非常有质感，非常有气
气质。然后里面有一个冰品，我自己觉得很推荐给大家，因为我们刚刚一直讲海龟嘛，它有一个冰品叫做西龟冰。那它这个其实本身就是西瓜牛奶雪花冰，所以它雪花冰下面有那种绵密的感觉，就好像在沙滩上。但是西龟呢，又很像是绿西龟在伴随着你，非常的应景。哎呦，所以啊，一次推荐了3家冰店啊，我们要待3天2夜，所以3家我们都吃嘛。但是我们住的部分要住2晚啊，刚刚有1晚住了这个满分推荐的巴厘岛风格。那接下来我就要问霸肉，来，霸肉异国风喽，来血池一下，这个小琉球有厉害的吗？好，我要带大家去环游世界，不管是去奥地利、土耳其，还是南极、北极，一次满足。重点是房间还有无边际泳池，哇，这让你惊呼连连。这个真的是满满的复仇感啊！全世界的各种风格，在一家民宿里面全部做得到，到底哪一家？休息一下。